情话，没遇见的坚决不容击垮，精确的算法，隐形的盔甲，准备好的战车即刻出发，目标原本就看不见，崭新的梦如何实现，从原点到终点，地平线有多远，一路过关斩将多惊险，冲破层层的包围圈，未来赛博一剑，一幕幕实现，以梦为马，世界复杂，简单的心去对答，一步一步出发，低头指向天涯，终有一天会到达遥远的路，感动着脚下哎，对，盛景初有点新鲜，他也是我们所有人的奇谈神话，对不对？嗯，第一局虽然输了，那是客气客气，紧接着就扳回来了，决胜局肯定能赢，有点信心。我当然有信心了，他是谁呀？他是盛景初，他能输吗？不能。嗯，有信心啊。嗯、哼，屁股上像长了钉子似的。比赛开始。想不想和自己较量较量啊？模仿棋，你也未必能赢我。那你就先赢了自己再说。赵元勋也太贼了，这次决赛前两局都是直白者胜，他就是算准了小景师兄习惯性猜先，先拿一个黑子，他就拿一个白子让小景师兄吃黑。你看现在开始下模仿棋，不要脸。下模仿棋怎么了？棋盘上是自由的，模仿对手下棋又不违反围棋规则，我严秀我爸当然可以下。什么叫模仿棋啊？就是一方随着另一方在棋盘的对称处落子，就像现在棋盘的样子。
所以说现在就是赵延勋的白棋在模仿盛景初下。没错。不过一般呀，只有白棋会下模仿棋，因为黑棋如果模仿的话，双方的地盘始终一样大，但黑棋要贴三又四分之三子，始终处于劣势，对自己没好处。嗯，下到现在已经可以确定，赵延勋的白棋要继续模仿下去了。昨天晚上催我那么早睡，自己干嘛去了？怎么不乘胜追击啊？这么没精神！这种程度的陷阱，也太小儿科了吧！再不想办法的话，你就要落后了。现在已经明显占优了，小景师兄为了破解模仿棋，煞费苦心的设计出了征子。就刚才那一手棋，延勋欧巴如果没有及时的停止模仿棋，小景师兄就能利用征子的特殊性把白棋征掉。单凭这一步棋的警觉性，就能看出我的延勋欧巴实在是太厉害了。小叛徒，目前景初思考的时间明显要比赵延勋长，毕竟他需要想出破解模仿棋的对策。而赵延勋只需要小心别被黑棋征死，一味模仿景初的招法即可。局势不容乐观呀。十。
没事儿，虽然说小姐师兄这一串黑棋被提掉了，但是这里黑棋也把白棋给掏空了呀。你看下面这全是黑棋的空。开局到现在，景初师兄和张延勋可谓是白刃相接，杀得昏天黑地。黑棋嘛，苦苦挣扎，白棋可谓是兵强马壮，一直在进攻。现在黑棋想扳回局势，可还是白棋好。大师兄，你看，现在黑角的味道特别差。如果赵延勋入侵黑角的话，景初师兄要输啊。没错，赵延勋赢面的确很大。不过，他可是盛景初。盛景初胜，耶！呦呦呦呦呦呦！耶！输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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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哈，你的老 baby 们彻底输了！你才老 baby！ 哎呀，赢了四分之三子，景初这一局真是饱受煎熬啊！与赵延勋的两条大龙对杀，一直到最后才逆转，太不容易。严轩，我爸输的实在是太可惜了。哎呀，小景师兄好不容易赢了，你哭什么呀？我没哭，我就高兴的。哎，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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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哭。我没哭。精彩，盛景初，跟你下棋，我很享受。我还没下够。干嘛呢？有事儿。我知道你有事儿，一定很忙，我知道。不过这次我跟你学习到太多东西了，所以能不能给个机会让我感谢你一下？不用客气。啊嘿，常干嘛？好，就算不说比赛了，收留我，
也是一个很感性的事情啊。就这样，我给你做顿潘老师的韩国料理。你要给我做饭？那当然，很好吃哦。留步。哎，我抢，哎，抢干嘛？师傅，你就收下我吧。哇，你徒弟啊？不是。师傅，我看你的比赛，你简直就是我心目中的神。我求求你收下我吧。哎，哎哎，今天我已经约好了，他是我的。我不管。你能不能帮我把他处理了？是可以处理，但你要不要跟我吃饭？你先处理了再说。说好做到了。来，哎哎哎哎，你干嘛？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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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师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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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师傅别走，别走，师傅，赶紧开窗。哎。哎哎哎！师傅，师傅，师傅！哎呦！啊，跟我吃饭。师傅，师傅，别走！呀，师傅！아놀라갔다어어어참不下去了哎那个盛景柱快开饭了啊食材都是我买的然后料理都在我在做你在不开心什么呢我真的不需要你感谢我不不不不不遥表吹心我是一个非常有礼貌非常有素质的一个棋手你随便意思意思就行了怎么可能随便意思意思我们是个 international best friend 哦拍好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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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可以开饭了来来来刚怎么样看上还不错吧这是什么这个叫做韩国正宗的拌饭，很到位。试一下。我问的是，这是什么？这个山里花伞我摘下来的，怎么样？很高级吧？啊啊啊！干嘛？干嘛？哎呀！哦，没事没事，不没事，哎！呀呀呀！等等。盛景柱，你在干嘛？开门！盛景柱，哇！啊，왜그러는거야？어，잠깐，啊，잠깐만，이거왜？아，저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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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아，왜그러는건데？아，不是，就你们中国有一句话不是有那个借花献佛吗？我献错了吗？你没献错。哦，你借错花了。借错花了？没，잠깐만，呀，你的花怎么花那么多？盛景柱，哇！你是这样说话不算话呀！我无家可归，我住哪里？哎！喂，哎，刘总监，你听我跟你说啊，我这次本来就打算是等比赛结束之后就去采访盛景初的，但是盛景初比赛之后的没事儿，程了啊，我正想夸你呢，决赛什么的都不重要，不用你拍盛景初，所有镜头已经把你抱盛景初的画面拍下来了，不用你给我找新闻，你就是新闻。这事儿不是这个样子的，您听我跟您解释好不好？不用解释，我都看在眼里，表现得非常好。我会跟老板申请奖励你的啊，继续加油啊！天天吵吵吵吵吵，我又不是回锅肉，谁都是你炒热度的工具人。哎呀，大神，程亮，孙子。佳彤先生，
孙子，请给我一些酒。加藤先生，我改天请您喝酒行吗？这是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事情，所以我要有一些醉意才可以开口跟你讲。酒，拜托了。 先生怎么了？别管他了，先去看看花吧。花又怎么了？你好好看看他，植物也是有感情的。他如果看到自己的同伴被摘走，他会心情不好、郁闷而死的。你好好看看吧。听谁说的呀？我在网上查的。 你也太可爱了吧！没事儿，这花都挺好的。所以你就把辣手摧花的张元勋赶出家门了？嗯。他人生地不熟的，他能去哪儿啊？九州。 赵先生在中辐射的连环陷阱，真是巧妙。这有什么呀？最后不还是输了吗？小景师兄在逆境中的沉着冷静，才是值得我们学习的，明白吗？你要是跟我延续欧巴下的话，估计早就输了。原来在说我呀！哦，欧巴！啊，不好意思，那个外面的门没有关好，所以我就直接进来了。 不是，你来干什么？没事吗？赵先生，欢迎欢迎，来，谢老师，吃点水果。哎，太客气了。边吃边聊，不够还有。哎，吃什么啊？我还没吃呢，你大晚上来干嘛？其实这次输给盛景处，我心里一直都很难过。早就听闻九州的盛名，一直都想来学习一下。欢迎欢迎欢迎。 大晚上来学习，还带个行李箱，怎么着？你想住这儿啊？可以啊，太可以了哦！曹先生，你这个主意太好了，我就不知道你们愿不愿意。愿意愿意，我们非常的欢迎。你别惹乱，我们说不在，我们说不算。真的，大师兄肯定是好。 太欢迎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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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
新旧茶，神子，你要对我负责。负什么责？我的终身幸福，你要负责。郡主，你这一晚上都经历了些什么呀？我没有对他做什么。我的女朋友也是滨海人，她叫小姑，我早就认定她是我生命当中不可以替代的女人，
我原本计划把冠军的奖杯献给他，在颁奖的仪式上向我心爱的小公求婚，可是他让我求婚的计划变成了泡沫。泡影？对，泡沫的影子。我根本没有 B 计划，我也根本想不出什么更浪漫的方式向我心爱的小公求婚。圣上，这一切都怪你，我的终身幸福你要负责，你要全权的负责。加藤先生，我也没有办法。我不管，我在中国没有其他的朋友，你们一定要帮助我。我不擅长制造浪漫。你们不要逼我，为了我的终身幸福，我可是什么都可以做得出来的。加藤先生，你稍微冷静一下。稍等。我看啊，加藤先生就是死磕上你了，要不然咱们帮他想想办法。先是赵元勋，后是他，我的计划全泡汤。你什么计划呀？没什么，先解决他吧。所以你就答应帮他求婚了？嗯。各位，请大家帮助我吧，否则我没有脸去面对我的小公，拜托了。哎，不至于，不至于。想办法吧。是啊，想办法吧。想办法。看我干嘛？这种事我也没有经验啊。对呀，就是大家都没有经验啊。恕我直言啊，在座的各位有一个算一个啊。当然，除了我小景师兄，还有我小师嫂，剩下都是单身狗，都没有经验。这样吧，咱们九州呢，还是要本着助人为乐的原则，一定要帮助加藤先生圆了这个梦。谢谢，太感谢您了。千万别客气。那么，既然大家都没有经验，那我觉得大家就商量着来。嗯，是不是？商量商量总会解决问题的嘛。可以可以。据我多年的追剧经验，我觉得女孩子还是喜欢那种浪漫的、梦幻的求婚场景。这个也可以啊，但是我觉得在浪漫和梦幻的基础上啊，你要再加一点实用的元素，你觉得怎么样？加藤先生，我觉得复古的风格比较适合你。我觉得国际化也挺重要吧。哎，国际化不行，不行。为什么不行？你得入乡随俗啊，对不对？这是在中国，你得加一些中国的元素进去，国际化。哎呀，你那个品味就少给点建议吧。我品味怎么了？你看我这衣服，我这衣身狗。你的发型就有问题，像个盖子。你发型还有问题呢？你现在都80年代过来的，还说我？你像个闰土。我像闰土？我像闰土吗？不，那个。咱们不要这样，人看笑话好不好？咱们商量商量解决问题嘛，不要吵架啊。他们在说什么？他们在开玩笑啊。加藤先生，你放心，商量商量着总是能解决的。加藤先生，要不然我带你参观参观，好不好？好的，来参观。好的，他们总会商量解决问题的啊。好的。那个，我这有一个本儿，你看啊，按我这个本上。你们继续商量。我像闰土吗？我这发型不可爱吗？可爱可爱可爱。我们不是商量求婚的吗？
咱们都热情洋溢一些，好不好？又来了。想到大神唱歌还这么好听啊。好听吧，他可是我们奇谭的金嗓子，只不过他不轻易唱，好多人都不知道他唱歌好听。我师父还说过呢，他哪天要是不下棋了，就靠在街边卖唱，他也能养活自己。等风吹来的那一刻，小曲低头，请原谅我的软弱，一次次的退缩，一次次错过，我伪装着落寞和难过。我在夜深一刻怎么过，万家灯火迷惑我，手捧的咖啡冷掉了，希望你能续杯温热。我在想你时刻颤抖着，没有一个像我为你赴汤蹈火，将我的真心打破。小公，我希望你可以嫁给我，我想照顾你一生一世。嫁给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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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嫁给他。的话，回头我觉得我们可以一起玩游戏。新校有江湖手游吗？我玩不好。啊。不过如果你陪我，那就会有趣多了。真的，我也一直想找人组队来着。那我们就一起刷日场吧。哎，不好意思。来，喝一杯。戒酒了。我喝。那个。说是今天来帮加藤先生求婚的，但其实每个人都找到了自己要做的事情。事情终于算是解决了。还记得我和你的约定吗？什么约定啊？
带你兜风。兜风？亏你想得出来，这也叫兜风啊！我第一次看见你，就是这路子，来。心跳附和，为什么突然联想到了以后？当亲密问候降落在眼眸，就这样为你冒出来的念头，以为全世界霓虹白的颜色，你却让我看见璀璨的闪烁。你是迎面而来的微风，缓缓吹拂我的心口，像梦的钥匙来回的转动。有话想对你说，你说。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刻，我都觉得时间过得好快，根本不够用。我想时时刻刻和你在一起，想靠近你，更了解你。我是个无趣的人，你现在看到的我并不完美，但还好一生很长，我有足够的时间可以去完善自己，也许到最后也没能成为你想要的样子，但我会尽全力的。寥寥，我从来没有喜欢过什么人，但现在的我很明确的知道我喜欢你。
会退缩，是你给我生的力量。